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伟如如，然后我今天是担任 Mrs 的一日店长。那这是来自于意大利的青珠宝品牌。那我今天戴的是非常特别，它的设计是有点像是衣领的感觉，然后上面的花朵是桃花，淡粉红色的桃花，然后它还有注入这个很漂亮的手镯。那我觉得意大利的做工大家应该都知道，非常精细，非常讲究，所以它其实虽然是青珠宝，可是却有那种非常非常高级珠宝的感觉。那其实我今天搭配是一个平口的白色洋装，那其实如果你想佩戴这种比较有设计感像衣领的话，我是建议大家可以选素色，然后平口一点，然后这样会让大家觉得说，哎，你今天的造型好特别，这居然是一个青珠宝饰品。